首届 WTT 大满贯赛3月新加坡举行，马龙、许昕等将参赛。2月8日 WTT 世界乒联官方发布消息称，2022 WTT 大满贯赛将于3月7日至20日在新加坡举行，这是 WTT 世界乒联成立以来首次推出的大满贯赛事。新加坡大满贯赛事从3月7日至20日结束，共为期两周，比赛设有男子单打、女子单打、男子双打、女子双打和混合双打五个项目。3月7至9日先进行单打预赛，3月11至20日进行正赛，共有男单选手64人、女单选手64人、男双选手24对、女双选手24对和16对混双选手参加。各项比赛的冠军得主将获得2000国际乒联排名积分。新加坡大满贯赛事将为选手们提供总额200万美元的奖金，这也是官方认可的乒乓球赛事中最大的奖金池，与所有 WTT 赛事相同，男女选手将获得同等的奖金，单打冠军将赢得10万美元，即使首轮止步的球员也有资格共享超过 40% 的奖金额。本站比赛，世界排名第一的樊振东将领衔出征男子单打，传奇球星马龙也将亮相赛场，卡尔德拉诺、张本智和、波尔、阿鲁纳等种子选手也将参加本次比赛。大满贯是最顶级的 WTT 赛事，按照 WTT 世界乒乓球职业大联盟设计思路，汇聚世界上最顶尖的球员，以球员个人参赛为主，主要依据是世界排名，因此马龙、许昕、刘诗雯这样的老将都有机会参赛。